全村划入特大洪水淹没区，国家拨下巨款整体搬迁，按人头算每人赔偿整整80万。可村长却公报私仇，将我一家3口从名单中无情剔除。我没吵没闹，找来最疯狂的工程队，在自家院子里狂砸1米深的地基，铺设3层特种螺纹钢，浇筑军工级 C60抗渗高标号混凝土。全村人站在村口，指着我的鼻子骂我是疯子，笑我拿仅剩的钱修了个活人坟场。然而3天后，百年不遇的特大洪水如同咆哮的野兽吞没全村。当初那些揣着几百万拆迁款看我笑话的人，此刻全泡在飘满断木和各种建筑废墟的浑浊泥水里，冻得瑟瑟发抖。村长和村霸眼红我的安全屋，仗着人多势众，竟想开着冲锋舟强行登岛抢夺物资。迎接他们的是我提前布下的万伏高压电网和绝对防御。想上岸可以，登岛门票1人10万，喝口纯净水扫码1000，想吃口热泡面100万1碗，爱吃不吃。喂，全体村民都把耳朵竖起来听好了啊！上面正式盖了红章的征迁补偿方案下达了，咱们全村划入水库蓄洪区，每人补偿整整80万，今天下午直接打到各位的银行卡上。到了，真他娘的到了，老婆，你快掐我一把，4口人320万啊！老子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零。车行小王吗？对，我刘哥，那辆2手的保时捷卡要给我留着，下午全款去提。哥，你听到了吗？广播里说1人80万，咱家3口人就是240万，对不对？太好了，咱爸生前治病欠下的那些网贷终于能一次性还清了，那些天天来咱家破红漆的催债鬼再也不会来了。是啊，苦日子熬到头了。走，哥带你去前面看看 LRD 大屏幕上的红榜名单，确认一下咱们家。没有，怎么会？等等，全村连条狗都有补偿，为什么唯独没有我们家3个人的名字？赵天霸，你给我解释清楚！我家那2层楼明明白白处在村东头，连着2亩合法的宅基地，凭什么拆迁红堂上连个墨点都没有？钱呢？哎呦喂，林晨啊，年轻人火气不要这么大嘛！你这也就是在咱们村要在外面，你这叫寻衅滋事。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了，不是我不给你报，是你家的情况实在太特殊了。市地质勘探队的报告上白纸黑字写着，你家那块宅基地海拔足足比咱们这水泥广场高出5.5米，在现代地平图上那叫天然高岗。也就是说，就算这次上游水库决堤，那水撑死了也就淹到你家院子的台阶。既然不在水淹红线区，你算哪门子的拆迁户？上面有明文规定，淹不到的地方1分钱补偿没有。放屁！放屁！赵天霸，你摸着良心看看地形，洪水一旦下来，整个村子都会变成汪洋。我家地势是高，但只要一涨水，周围全都会被3米深的死水死围住，进村的公路全断，电网全部瘫痪。我家那就是个被彻底孤立的绝境孤岛。你让我们一家3口在没有干净水、没有电的孤岛上当野人等死吗？当野人那是你的命，你自己想办法克服去。在这村里，老子说你淹不到，你就得在那块高度上活活干瞪眼。哟，老铁们快来看啊，这不是咱们村唯一的高地小地主穷鬼林禅吗？哎呀，不好意思，新提的100万大 G 刹车太灵了。兄弟，这运气真是没谁了，全村人都拿几百万去城里买大房子，就你家倒且霉不步步高升。以后这破村子，这满地的泥巴就全是你的天下了。赵天霸，别拿什么地质勘探队当挡箭牌了，你不就是记恨上个月我没把后山果园贱卖给你小舅子搞农家乐开发吗？那块地市值最少100万，你巧取豪夺不成就利用职权在防洪名单上动手脚，公报私仇，你真够绝的。是又怎么样？老子是村长，文件上盖了公章，你家是避险高地，这就是官方定性，你发朋友圈曝光都没人信。行，有你这句话就行。既然官方定性我家是绝对安全的高地，没人管，那从现在起，这块地就是我的私人领土，我要在这上面建一座你们所有人都高攀不起的现代堡垒。建堡垒？就你这穷光蛋，你微信余额现在连300块钱都没有吧？建个狗窝吧你！是吗？那你们就睁大狗眼，给我好好看着。李老板，合同不签了，违约金3万我照赔，但是剩下的30万押金10分钟之内必须全款转到我支付宝里，我不管你财务怎么走流程。今天下午不到账，我明天就去工地锁你的塔吊。橙子，你
这30万是咱家砸锅卖铁最后一点点老本了呀！这钱是留着发大水的时候给咱们去城里大超市买米卖命的钱啊！你宁可赔违约金也要筹回来，咱们一家以后吃什么？妈，你糊涂啊！看看这天象，百年不遇极端强降水，上游是水库旁源，上游水库水位已达极限。这次根本不是普通的涨水，上游那座老水库绝对撑不住的。这30万如果我们存在银行里，水一来，全城停电断网，超市被毁，钱买不到任何东西。支付宝里哪怕有几百万，也全是一串没用的数字，变成这世上最硬的钢筋，商用高标照水泥砸进这片地里，咱们一家3口才能活命。支付宝到账30万元整。钱到了，好戏马上开场。林老板，你没跟我开玩笑吧？我就问你是不是疯了？你这破院子满打满算不到200个平方，你土主上要求往下挖整整1米深的地基，还要纵横交错铺设3层特种钢筋。最离谱的是，你要用 C60 高性能防渗漏混凝土，兄弟，那可是重型商用材料啊！光把你这院子的地面浇平，连工带料30万就烧没了。有这30万，你去市中心付个首付买套房子，它不香吗？吴老板，别教我做事，我请你来不是听你上课的。我的要求只有一个，绝对承重，绝对防御。这块地不仅要能扛住100年一遇洪潮的连月冲刷不能渗水，还得能承受重型泥头卡车的正面全速撞击，资金全额托管，钱管够。我就问你一句话，能不能干？不能干，带着你的车队立刻滚蛋，我找其他工程队。靠，有钱不赚王八蛋！既然林老板你要修现代防空洞，老子今天就给你交个铁桶出来。兄弟们，机器全开，先给我把这院子挖个底朝天。直播间的家人们快看啊，咱们村这个林大傻子拿不到拆迁款，受刺激了，把30桩全砸在这破地上了。刷这么刺眼的橙色，这是怕发大水的时候救援队找不到他吗？哈哈哈！双击666啊，老铁们！哎呦喂，林老板，你这豪华游泳池修的挺别致啊！水库的水下来了，你正好在里面练习王八贴气。林老板，这环泳地变漆防滑耐磨是好，但平时都是高档地下车库用的，你这颜色饱和度太高了，太阳一照，走进去眼睛都会被晃出眼泪来。你到底图啥啊？图什么？我要的就是刺眼。我要让这个院子在即将到来的末日暴雨中，在无人机视角的卫星云图上都能被一眼看到。我要让它成为这片汪洋死海里唯一的一座耀眼灯塔。我要让外面那些蠢货看得见摸不着。林老板，按照你的死命令，外围全拆了，换成了这套加粗不锈钢网，网眼小到连手都绝对伸不进去。还有你重金让我搞来的那套智能安防捍卫系统，我给你配了一台大功率柴油发电机备用，外加4周4组商用级的大功率 LED 爆闪灯和定向高频警告大喇叭。这玩意儿不致命，但威力太吓人了。只要你推上电闸门，启动全功率防卫模式，120分贝警报加致盲强光，能把人眼睛晃瞎，耳膜震破。你搞这些高科技安防，到底想防谁啊？不防谁，防那些平时披着人皮，灾难来了就会变成畜生的东西。测试。乡亲们，苦日子熬到头了，咱们这就出发，去镇上新建的高档安置小区享清福去喽！那里空调吹着，天天都有免费的盒饭供应。上车，绕个道，去村委那高岗上走一圈，咱们去给林大老板送行。哟，林大傻子，还真把自己关在铁笼子里当保护动物了。你这亮橙色地皮刷的挺别致啊！林晨，你就守着你的铁笼子等死吧！等老子在镇上住腻了，过几个月开着快艇回来钓鱼的时候，你这狗窝记得给我留个 VIP 停车位啊！走好，尽情享受你们最后的晚餐吧。明天起，想敲开地狱的门槛是要收费的。紧急插播，
红色特大暴雨预警。受极端天气影响，上游老水库水位已严重超过警戒线，存在极大决堤风险，请下游所有居民立刻撤离。哥，这雨下得太吓人了，我们3个人就算困在这里1个月，囤了这么多昂贵的物资，真的吃得完吗？吃不完。小雅，你记住哥哥今天说的话，今晚过后，外面那个所谓的现代文明秩序就会被这洪水彻底冲垮。从明天太阳升起的那一刻起，手机微信和支付宝里的几百万余额就会因为断网断电变成一串毫无用处的废数字。外面那些富亨手里哪怕攥着保时捷的车钥匙，也休想换到我们手里的一口热汤、一滴精水。老天爷啊，全毁了！水过来了，我们要死在这里了！妈，小雅，睁开眼睛看着，别怕。堡垒测试通过，好戏现在才真正开始。我的钱啊！这手机进水了，还能扫码转账吗？老天爷啊，不是说镇上绝对安全吗？怎么会淹到这里来？我的车，我今天下午刚交全款提的保时捷卡宴啊，连个临时牌照都没捂热就被冲走了，那是我的命啊！这镇上的地势是个锅底，四面八方的水全往这儿倒灌，1楼马上就要淹没了。打电话，快打119救援电话！打个屁呀，没信号，移动基站全被淹了，一息信号都没有，我们全得死在这儿。去老村，老村地势高，去临汾那个天然高岗，外面飘着几艘没开走的橡皮冲锋团，去抢一艘。只要到了那块高地，老子卡里有几百万，砸也能把那块地砸下来。村长，这水太冷了，我腿都快冻抽筋了，到处都是断掉了电线杆。咱们的船要是被划破漏气，全都得死在这个冰窟窿里。林晨那小子肯定早就淹死了，我们去那是送死啊！别废话，把油门给我拧到底。地质报告我看过，他家地势最高，只要能活下去，老子出100万让他林晨滚蛋。他一个穷光蛋，见到100万还不像狗一样摇尾巴。你们快看，前面老天爷呀，那是什么东西？哥，这款户外电源带个小功率电磁炉完全没压力啊，水烧得太快了，你快来吃一口热乎的。是牛油火锅，他在里面吃热腾腾的火锅，我已经1天1夜没喝过一口干净水了，这不公平！凭什么？他有电，他不仅没被淹死，竟然还有电。我们拿着几百万的存款像水鬼一样泡在泥巴里，他在里面享受，凭什么他一个穷鬼能过得比我们好？妈的，瞎猫碰上死耗子，这小子瞎折腾还真给他修成了。兄弟们，把船靠过去，这块风水宝地现在归村委会全面接管了。林晨，少在里面装死，赶紧把门打开，镇上的救援队来征用场地了。怎么，安置点的免费物资不够你们抢的，跑我这穷酸的避险高地来要饭了？林晨，大家都是一个村长大的乡亲，你家里有那么多干地，你快把铁门打开，让我们进去避避雨啊！你要眼睁睁看着我们冻死吗？你还有没有点人性？林晨，大灾面前，你少在这给我阴阳怪气！我以村长的名义郑重命令你，立刻打开大门接纳乡亲，这是你的义务。否则等基站信号恢复了，我报警抓你个见死不救，让你坐牢。义务？赵大村长，你伪造勘探报告，把我一家3口从救命名单上剔除的时候，怎么没想过你的义务？你当初指着我的鼻子说，我在孤岛上当野人是我自己的困难，让我自己想办法克服，你忘了？现在看清楚你们头顶的天，在我的地盘，我就是规矩。这儿不欢迎私吞补偿款的蛀虫，哪儿来的？给我滚回哪儿去！给脸不要脸的狗东西！你以为几根破不锈钢管就能拦得住老子？看老子剪碎了这破网！给我断！断！我警告过你们了，既然找死，成全你们。啊！我的眼睛，我的耳朵，救命！还有谁想试试我买的这套智能安防系统？林老板，你开个价，
我们出钱买地还不行吗？买地，你们还不配。想活着踩上我的干地，现在开始买门票，每人10万。林晨，你穷疯了吧？每人10万，我家4口人就是40万，你这跟拦路抢劫有什么区别？你信不信水退了我去派出所告你？就是啊，林老板，大家都是乡亲，我们的钱也是拿命换来的拆迁款啊！你行行好，几百块钱让我们进去避避雨吧。抢劫，我这是明码标价，自愿交易。你们的钱是拿命换来的，我这块地也是拿命守下来的。现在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外面的情况。这儿不是村委会，没人惯着你们，想活命，想上来踩一块干地，就按我的规矩来，少1分钱，你们就在水里泡着喂鱼吧。林晨，林祖宗，10万太多了，我们卡里虽然有钱，但也不能这么造啊！算叔求你了，便宜点行不行？讨价还价，可以。从现在起，每过10分钟，门票涨1万。买不起的，现在就可以开船滚蛋！蛇，有蛇啊！救命！这船要翻了，我不等了，林老板，我交钱，快放我进去，我不想死。走。支付宝到账10万元整。钱款当面结清，一个人爬进来。下一个是谁？林晨，你趁火打劫，你不得好死啊！我扫还不行吗？微信收款10万元，支付宝到账10万元。我手机刚掉水里了。没钱，那就在水里继续泡着。林老板，门票10万我们已经交了，你大发慈悲，给我们一口干净水喝吧，外面的水全是泥沙，喝了会生病的。扫码，1000块1瓶。多少？2块钱的水你卖1000？你这是明抢啊！嫌贵，我的物资我说了算。现在1500一瓶，爱喝不喝。我扫，求求你别倒了。林晨，我微信里还有最后10万存款，我全给你当门票和饭钱，快放我进去！10万买1张门票加1盒火锅，成交。扫码吧。微信收款10万元。吃吧，旺财，今天给你加餐。林财，你拿我10万块买的面喂狗，你简直疯了！我家的狗起码知道看门，而你只会欺压乡里，砸我家的玻璃，不配吃我家的东西。这10万块钱门票你交了，但这盒面我宁可喂狗，也不喂贼。林晨，你个小畜生，你真以为修个破铁网就能当皇帝了？等我小舅子带着镇上的狠家伙过来，老子要让你跪在地上求我！还在垂死挣扎吗？正好，一网打尽。姐夫，我来了！是哪个不开眼的东西，敢在这儿立规矩收保护费？找死吧！丧彪，快！这小子躲在2楼，把这破网给我砸开！里面的物资全够我们吃半年的，钱全是我们的。我去，这小子还真修了个碉堡啊！兄弟们，给我上大型液压锏！今天就是个铁疙瘩，老子也要把他壳敲碎了！擅闯私人底地，你们准备好付出代价了吗？什么破玩意儿，晃老子的眼睛！给我把它打下来！这是大疆工业级无人机，
全程云端录像同步。你们现在的每一张脸、每一个动作，都已经作为入室抢劫的证据，备份到了网上。等通讯一恢复，你们全得进去吃牢饭。彪哥，这小子有录像啊！咱们要是真砸门，事后算不算抢劫啊？放屁！大水把整个镇子都淹了，谁他妈管得着咱们？他一个毛头小子吓唬谁呢？给我剪！把网剪开，冲进去，把他的无人机和手机全砸了！敬酒不吃吃罚酒，安保系统启动。我的眼睛！小畜生，你这套破玩意儿全靠电，老子把你外面的主电缆剪断，我看你这破灯和水枪还能不能响？没了电，你这就是个死铁笼子！赵大村长，那是连接防爆网的1万伏瞬间脉冲电压线，你这一螺丝刀扎下去，你这200斤的肥肉，1秒钟就会变成一块烤五花肉。你全看见了？你以为你那个老年机发短信我不知道？我留着你们，就是为了等这条大鱼上钩。现在人齐了，审判正式开始。全网的网友们看好了，这位穿着西装的，就是本村村长赵天霸。刚才正企图破坏民用防洪设施，而这位穿着迷彩服的，是他的小舅子丧彪，带着管制工具企图入室抢劫。关掉！你这是造谣！我没有抢劫，水太大了，我是来寻求避难的。避难？好啊，那就请你当着150万网友的面，把你伪造地质勘探报告，把我家的拆迁名额私自换给你小舅子丧彪彪的事儿，一五一十的解释清楚。这里全是你们利益输送的银行流水，不关我的事儿，全是我姐夫指使我的，是他改的名单，是他让我来抢物资的。直播结束了，他们的罪行已经定性，只等救援队来收网。至于你们，10万块门票只是让你们买到了踩在这块干地上的权利。我不养闲人，更不养白眼狼。从今天起，孤岛实行全新的生存规矩：想喝一口干净水，去采发电机发1度电来换；想吃一盒方便面，就把往外挂着的垃圾清理干净。多劳多得，不劳者滚下水去。林老板，不，林爷，我们干，我们什么脏活累活都干，只要给口吃的就行。林爷，我卡里还有200多万，我转你50万，不，100万。你卖我一盒自热米饭行不行？我踩这发电机踩了3个小时，腿都要断了。孙大强，你还没睡醒吗？你看看外面的水，基站被淹，道路全毁。你支付宝里那100万，现在能换来1粒大米吗？在我的地盘，劳动是唯一的硬通货。采满4个小时发电机，换1瓶水和半块压缩饼干。不想采，可以，大门开着，游回镇上去吃你的海鲜自助。我踩，我接着踩。10万块钱的门票只够你进门，想吃饭，去把旺财的区域打扫干净，用消毒液拖3遍。林晨，你别欺人太甚！我以前在村里也是有头有脸的，你让我给你家的狗铲屎？有头有脸，现在的你连这半根肠都无法得到，在我看来，你还比不上院里的犬卫。
愿意出力做事，不然即刻离开此地。我做事，林先生，我做事。是个空袋子，丧彪，咱们要饿死在这破船上了。是个空袋子，丧彪，咱们要饿死在这破船上了。姐夫，你不是村长吗？你不是说这村里没人敢惹你吗？你想想办法啊！我3天没吃1粒米了。大强兄弟，你靠过来点。村长，你别害我。林老板说了，谁敢跟你们说话，就断谁1天的水。大强，算叔求你了，你今天中午不是分了半块压缩饼干吗？你掰一小段，就一指甲盖那么大，从网眼里塞给我行不行？等水退了，村长这个位子我让你坐。孙大强，我定下的规矩，你是听不懂还是记不住？林爷，林祖宗，我错了，我还没给他，是他逼我的，他是村长，我不敢不听啊。在我的堡垒里，只有我一个人的规矩。按规矩，扣除3天所有的食物和淡水配额，发电机每天的踩踏时间增加2个小时。3天不给水，在这么大的太阳底下踩发电机，我会脱水死掉的啊！林爷，求求你饶了我这一次吧！执行，谁敢帮他，同罪。林晨，你这是法西斯，你这是草菅人命！你把人当牲口使唤，等外面的人进来了，我要告你个故意杀人！好啊，我等着你告我。不过在那之前，为了庆祝孙大强违规，我决定今天中午吃点好的。哥，你买的这批冰鲜和牛太赞了，这油花稍微一煎就化了。5分熟可以吗？可以。再烤几串大虾，给旺财也捡几块肉去腥。肉是肉啊！林晨，林爷爷，我把镇上的3套房子全过户给你，全给你，你让我咬一口那个肉吧，就一口，那这一滴油星都碰不。镇上的房子现在全泡在污水里，你的资产现在连这块肉上的黑胡椒都不值。林爷，我发高烧了，我快不行了。你昨天买物资的时候是不是买药了？给我一片退烧药吧。布鲁芬和阿索西林，我这有的是，但孤岛规矩不养废人，你想拿什么换？我没钱了，10万块全交门票了。等我病好了，我给你家的狗铲一辈子的屎，求求你了，我会烧死在这里的。铲屎，你的命不值那个价。我只要一样东西。把赵天霸这2年是怎么贪污修路款，怎么在村里横行霸道，怎么指使你去砸别人家玻璃的所有黑历史，一五一十的写在这个本子上。一条罪状换1粒药，写得越详细，你活下来的机会就越大。写还是死？妈的，赵天霸，你不仁就别怪我不义。要不是你让我来惹林晨，老子现在在镇上吃香的喝辣的。老子要把你的老底全扒出来！钱彪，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你在写什么？你敢出卖我？等水退了，我找人弄你全家！去你妈的村长！老子都要
病死了你管过我吗？林爷说了，写一条换一粒药，你的命现在就是老子的退烧药。完美，证据链闭环了。信号，有信号了！移动的信号塔抢修通了，我的微信能发消息了，真的通网了，水位也降了，国家没有抛弃我们，救援队马上就要到了。大家听着，只要咱们能打通报警电话，只要救援队一到，林晨这小子非法拘禁、敲诈勒索几十万的罪名就坐实了。到时候不仅要把咱们的钱全吐出来，他这满屋子的物资也全是咱们的了。报警。好啊，我帮你们拨。喂，110吗？我是赵家村村长，救命啊！我们村有个叫林晨的暴徒，他建非法堡垒，敲诈几百万拆迁款，还用高压水炮折磨我们！快派特警带枪来，击毙这个反社会的暴徒！林晨，你完了，警察马上来抓你！识相的赶紧开门，把火锅和矿泉水全端来赔罪，我们还能给你求求情。报警报得很好，我还要谢谢你，帮我把救援队叫过来，省了我不少电话费。歇一会儿，警察到了，你的嘴还能这么硬？哈哈哈哈！来了，国家来救我们了，警察来抓你了，林晨，你这个小畜生，你的死期到了。老子要亲眼看着你被戴上手铐押走！老天开眼啊，咱们的钱保住了，这满屋子的物资都是咱们的了。谁是林晨？我们接到报警，这里有人涉嫌非法拘禁和巨额敲诈勒索，立刻打开防暴网配合调查。我是林晨，我配合调查。不过，在抓我之前，我有一份大礼要亲手送给赵大村长。张队长啊，你可算来了！我是咱们赵家村的村长赵天霸，你们快把林晨这个混蛋抓起来啊！他是个穷凶极恶的暴徒，大水把村子淹了，他仗着自己修了个非法碉堡，不仅见死不救，还敲诈勒索我们进门避雨。他一个人收我们10万块门票钱，把我们老百姓的拆迁款全抢光了。对，他还私自安装违禁的高压水炮和致盲灯。我就是因为掏空水喝，被他差点打死。首长，你们看我的伤。没错，首长，他10万块一盒方便面，1000块一瓶水，他简直就是吸血鬼。凌晨是吧？他们指控你非法拘禁、敲诈勒索巨额财产以及故意伤害，你有什么要辩解的？如果没有，立刻跟我回去接受调查。张队长，我不需要辩解。我这人做事只喜欢用事实说话。您先听听这段音频，再决定抓谁也不迟。当野人那是你的困难，你自己想办法克服去。国家没让你家淹水，你还有理了？在这村里，老子说你淹不到，你就得在上面干瞪眼。以后这破村子就是你一个人的天下了。哈哈哈哈哈！你就在这泥巴里等死吧！在孤立无援的洪灾绝境中，面对手持重型破拆工具，企图入室抢劫的暴徒，我使用非致命的民用高压洗车机进行正当防伪，阻止其破坏我的避难所。这应该合法合规吧？这叫寻求避难，这叫持械入室抢劫，性质极其恶劣。队长，不关我的事啊！
是他，是我姐夫赵天霸发短信让我来抢劫的，全是他指使的。赵天霸，这本兜子上的东西，你最好自己念给张队长听听。这不可能！钱彪，你这个畜生，出卖我！私吞30万扶贫修路专款，篡改防洪地质报告，致使村民无法转移，勾结闲散人员打击冒府，每一条都够你把牢底坐穿。原来是你这个败类搞的鬼！抓他，让他坐牢。对，我是贪了，但我贪的钱全在这小子卡里。他借着避雨的名义，每个人收10万，1000块钱一瓶水，他这是敲诈勒索。就算我死，我也要拉着他一起垫背。赵队长，他收钱是事实，你凭什么不抓他？老实点，别动！我不服！林晨敲诈了我们几百万，他的性质比我还恶劣，你们为什么只抓我？我不服啊！你还不服？你以为官方会像你一样蠢，被你随便2句话就当枪使吗？林晨同志收的钱去向，我们官方一清二楚。什么去向？他把钱藏哪儿了？赵天霸，你想拿敲诈勒索定我的罪，不好意思，让你失望。你们这几天自愿转给我的门票钱和买水的钱，一共850万。收到降款的第一时间，我已经全额转入市灾后重建慈善基金官方对公账户，1分都没留。哼，我林晨不缺钱，更不屑花你们这些白眼狼的脏钱。这笔钱，我是以你们赵家村全体受灾村民的名义捐出去的，就当是你们这些自私自利的人为下游真正失去家园的难民做的一点补偿，全当是你们交的重新做人的学费。林老板，林大善人，是我们瞎了狗眼啊！我们以前那么嘲笑你，大水来了还道德绑架你，你不仅没看着我们死，还用这种方式帮我们积德赎罪啊！我们真不是人啊！林哥，你格局太大了，这钱我们捐的心服口服，以后在村里你就是这个，你让我们干啥我们就干啥。收起你们的眼泪，水退了之后，路回路，桥归桥，别再来烦我。林晨同志，感谢你在灾难中的理智与大义，你的堡垒和你的格局救了很多人，市里的表彰很快就会下来。本台最新报道，在抗击特大洪灾中，我市涌现出大批感人事迹，其中青年林晨不仅凭借专业的防灾堡垒守护了一方平安，更在灾后捐出巨资助力重建。挂正一点。林先生，这座堡垒已经成为了咱们市抗洪精神的象征，感谢你为这座城市做出的贡献。过奖了，我只是做了我应该做的，守护好自己的家人，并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坚守底线。哥，你快看！新闻上说，赵天霸和丧彪的判决下来了。赵天霸犯贪污公款罪、滥用职权罪等多项罪名，数罪并罚，依法判处有期徒刑15年，并没收全部个人财产。被告人丧彪活该，让他们欺负人。哥，以后再也没人敢来咱们家捣乱了。这世界从来不相信眼泪，也不讲空洞的道理，它只讲绝对的实力。